小时候看《三国演义》啊，特别喜欢开头这句歌词，古今多少事儿都付笑谈中，但直到现在呀，才算真正听懂了这歌里边的词儿啊，其实写尽了人生的辛酸、无奈和释怀。滚滚长江东逝水，浪花淘尽英雄。想想这人年轻的时候啊，费尽心思的拼命的攀比金钱、权力、地位，这些东西能有多大的意义呢？真到人离开的时候啊，又能带走什么呢？是非成败转头空，青山依旧在，几度夕阳红。是非成败名利到头来啊，其实都是一场空。你会发现，浪花淘尽之后，平淡的人生才是真正留下来的。命中若有自会有，命中若无莫强求。一壶浊酒喜相逢，古今多少事都付笑谈中。人生弹指一挥间，匆匆而过几十年。真正有价值的呀，是经历和体验。那些一味追求成败得失的人，反倒活成了欲望的奴隶，而真正看淡功名利禄、荣辱得失的人呀，却能活得从容通透。不畏浮云遮望眼，只缘身在最高层。关注我，分享文化知识，回见了您。